里斯归来。虽然特洛伊人还不知道一支庞大的希腊舰队已经逼近他们的海岸，但是自从希腊使节来访以后，全国都陷入一片混乱之中，他们都害怕战争。这时，派里斯率领船队携着被他掠夺的美丽王后和众多的战利品回来了。普里阿摩斯国王看到这个不受欢迎的儿媳走进宫中，心中很不高兴，他立即召集儿子们参加紧急会议。可是他的儿子们对于父亲的态度却不以为然，因为帕里斯已分给他们大量的金银财宝以及海伦带来的漂亮的侍女，加之他们年轻好战，因此他们一致认为应将这些女人留在王宫里，绝不还给希腊人。然而城里的居民却非常反对这样做，他们十分害怕希腊人攻城，他们对王子和他抢来的美女都深感不满，常在路上咒骂帕里斯，甚至向他掷石头。只是出于对年迈的国王的敬畏，他们才没有坚决反对宫中新来的女人。普里阿摩斯见众人都坚持主张收留海伦，不将她驱逐出境，便派王后到他那里了解她是否真的是自愿跟帕里斯到特洛伊来的。海伦诉说她的身世，表明她既是特洛伊人也是希腊人，因为丹内阿斯和阿格诺尔既是特洛伊王室的祖先，也是她的祖先。她说虽然她被抢走并非出自于自愿，但现在她已真心地爱上了帕里斯，并同他紧紧连在一起，她自愿成为他的妻子。在发生这件事后，她已经不可能得到前夫和希腊人的谅解了。如果他真的被驱逐出去，交给希腊人处置的话，那么耻辱与死亡将是他的唯一命运，他无其他的路可走。他含着眼泪跪倒在王后赫卡柏的面前，请求收留他。赫卡柏同情地把他扶起来，告诉他国王和所有的儿子都决定保护他，准备抵抗任何的攻击。